接下来关心，看到食药署宣布了有4批总共26.5万剂的高端疫苗已经完成了封签检验，那么是不是真的就要开放大家来施打呢？指挥官陈时中今天定调，其实数量实在太少了，预计要累积到5-60万才可以对外施打。不过针对外界质疑说，你为什么通过 EUA 紧急使用授权之前就让高端可以先量产，还没有把关开放，怎么就开始先生产了？这是对的吗？那么指挥官则回应了，先量产还有品质监控 EUA 封签检验3条件。 会帮民众来把关。千呼万唤，食药署终于宣布，4批高端疫苗共26.5万剂，2号傍晚就可以完成封签。外界质疑，为何还没有通过 EUA 之前就先让高端量产？在于科学性的前提下，把一些行政的流程看怎么样来简化、重叠式的，来做一下相关的一些试验的进行，让它整体。 在研发的速度能够加快。强调先量产后还有品质监控 （EUA） 封签检验等3个条件把关通过，才可以放行施打。这次如果 EUA 没有通过，消耗的钱可以从签约金扣除，而且没有通过 EUA 也无法上市。厂商有的愿意，有的不愿意。不愿意的原因是什么？就是他的一个财务的风险太高。因为实验没有保证会成功的。 针对高端4个批号有挑号问题，陈时中坦言要补齐资料后再检验。检验不合格，那这批号直接就踢掉销毁。那如果是有一些相关的技术的新的资料需要补件，那我们这批号当然就先不会封签。 食药署也公布高端通过EUA紧急使用授权的会议记录，专家对于T细胞免疫反应很有意见，要求补齐相关资料跟研究，还有高端保护效果介于 AZ 莫德纳之间。对于印度跟南非变异株长期效果，需要更多资料，同时也要求高端应该逐批提供50公升制成原料唾液酸糖基化百分比检验结果。 到8月2号下午1点，登记高端疫苗有94万8000多人。什么时候会开放施打高端疫苗？大概5-60万，我们就会开始了。确定要打高端疫苗的人，有超过250万人，那我们就会准备开始来架构。 此外，联雅疫苗也有19批检验完成，EUA还在补件当中，要看科学证据能否说服专家。等到 EUA 完成，联雅疫苗也可以准备加入疫苗施打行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